反正我就这么说吧 ，T1 不管怎么样，确实是一支很伟大的队伍，这个是毋庸置疑的。就 T1 是个伟大的队伍，然后 Faker 是个伟大的选手，这个是毋庸置疑的，不用说什么，就必须的，这是必须的。然后我们 LPL 赛区今年，我不知道队伍怎么样，至少我从观众的角度上来说，我今年真是被打服了，真的能带多兰，能带就这一冠献给多兰这句话，年初我一直都以为是开玩笑的，兄弟，谁能想到这是真的呀？感谢点送的热气球，谢老板。不，谁能想到这是真的呀？对吧？今年服气是肯定服气的，3连冠，而且，我说实话，大家都在说，哎，把那个戒指拿过来，就是大家都在说，有的时候夺冠可能有点运气成分或者怎么样，但是3连冠没有任何的运气成分可言，没有聊不到，这谈不上任何运气成分，就是每一年我们拿冠军，实力、运气都是要具备的。实力和运气都是得具备的，但是就这种3连冠就不了，没有运气说了，就没有什么运气一说，没有运气，对吧？今天你们在网上可能也看到这个冠军戒指了，对吧？T1的冠军戒指什么东西，大家都看到了，3连冠，太牛了！你们可能不知道这个含金量有多高。我实话实说，为什么我会说今年真的被打服了？因为你们在家里看比赛，你们看到的 LPL， 不管 LPL 夺冠还是 LCK 夺冠，你们在你们的眼里就是一个冠军。但是我是亲身经历过的人，我知道那一冠有多难，一冠都很难，你别说3冠了，兄弟，真的一冠都已经很难了，你别说3冠了，这件事情真的很难很难。而且从4号种子，不是。如果我说实话，聊到4号种子，我又想说一句话：怎么4号种子打到冠军？你不2年都是4号种子，今年4号种子还意义特别深刻，你知道吗？今年的4号种子特别离谱，离谱在什么地方？对啊，明年衣服上又多了一星，我烦死了。但是坐在你面前的这个哥们儿是有在 BO5 里赢过 T1 的经验的，但是不是世界赛。可能啊，赢过 T1 不管 MSI 还是什么东西，但是确实是 MSI 赢过。我回忆，我真的挺怀念当时的。历史地位 Faker 毋庸置疑，不用聊这个问题，我觉得不需要聊这件事情，没有人会反对的，没有一个人会有任何意见的说 Faker 是英雄联盟第一人。你任何运动，你任何体育运动，你都可以有不一样的看法。就是在 LOL 这个项目里边，没有人可以反驳这一点 ，Faker 就是第一人，这个确实是这样的。而且我肯猪，我说实话我是服的，因为为什么？我知道1冠有多难，你更别说3冠。1冠有多难，你更别说3冠。1冠甚至有一些，包括我们说的比赛里边会有运气成分，比赛里边会有就实力是占大部分，没有运气也拿不到冠军。但是能拿3冠的人，这就不是运气，没有运气成分。我认为没有运气成分，就是3连冠这件事情，尤其是因为 T1 拿的是，你要说 Faker 经历了所有3冠的事情，6冠的事情，但是他们的其他年轻选手应该只经历了3冠，就3连冠的这段时间。那么 T1 是 SKT 的前身，T1 的前身 SKT S3 吧 ，S3 S5 我记错没有 ？S3 S5 S6， 然后现在3连冠。你有直播间肯定有兄弟没有经历过 S3 S5 S6 的，肯定有的。而且我觉得不在小部分，我觉得大部分人是没有经历过 S3 S5 S6 那段的至暗时刻的，对吧？我们就问问直播间兄弟嘛，你很多兄弟都是从我们电竞元年开始看的，说实话 ，S8 S7 鸟巢 S8， 有大部分兄弟可能没有经历过，我是经历过 S3 S5 S6 那段时间的。现在我说实话，
我经历的就是我手上的这颗冠军戒指，我经历的这个冠军，包括 MSI， 我自己认为比赛里边多多少少会存在一点点的运气成分，有的是有的，实力占大部分，运气占一小部分。但是 T1 拿这次冠军是，我觉得3连冠是不存在任何运气成分的，尤其从4号种子打上来，4号种子打上来这件事情，是 S3、S5、S6 吧？我没记错吧，兄弟们 ？S3、S5、S6 就这样一路打上来的，我觉得这样的队伍没有任何的运气成分可言，就6冠了。尤其像 Faker 这样的选手，而且在今后一段时间，除了 Faker 年纪比较大，他们队伍里面相对来说年纪都是比较小的，而且都是 T1 自己培养出来的。除了小 K 之外，小 K 是从别的队伍买过来的，其他的话比如像以前的宙斯、像 Ona、像古马，都是他们自己培养出来的。所以对他们俱乐部的就是整体的稳定度来说，其实未来几年里边 T1 将会是一个很稳定的阵容，尤其经历过3冠王之后。对。就是我今天看完这个比赛之后，我是觉得，其实我觉得就是不管是我又好或者观众又好，其实大家都其实真的是很渴望 LPL 能够拿冠军吧。就我觉得大家应该也是跟我想法差不多，所以其实这条路上一定是困难的。就是我今年我觉得最不容易的一个点，就是在世界赛的时候，就非常的奇妙的一种感觉吧，就是当我们就是抽到 T1 的时候，就真的是非常的希望能够赢吧。然后在3-0进了瑞士轮之后，大家都非常的想赢。但是其实包括像今天 KT 一样吧，就是纵然他们赢了 Genji， 走到决赛，然后打到 T1， 历史总是那么多的相似吧。就是我觉得 T1 不管版本如何，或者周四换成多兰一个明显的削弱的话，他们都拿冠军，真的是他们这个队伍的底蕴以及 Faker Owner、Korea 还有 Gumayusi 他们的大赛经验跟游戏能力，个人选手的能力实在是太强了。就我不知道大家是怎么想，就是他们这4个人以前跟周四拿了2个冠军，然后今年跟多兰拿了冠军，就我真的是觉得他们这个基本盘太猛了。所以其实我觉得我们 LPL 的队伍其实一直都是一个挑战者吧，就是其实作为挑战者，其实一直都是在路上去追赶他们嘛。就可能很多人都觉得版本啊、换线啊怎么样啊，那个什么削弱这个削弱那个，但是永恒不变的就是到今天为止，他们还是夺冠的热门，然后最后也证明自己夺冠了。所以我是觉得就是也是 T1 这个战队他一直以来的底蕴跟基本盘太好了，对。然后我觉得今年我们就是 AL 可以这么说吧，就我们就真的是最接近能够打赢他们吧。就今年一路过来，但是就是电竞他只看一个结果嘛，他最后我们还是输了嘛，倒在了8强。那看他们夺冠，我也是觉得，哎，我们也是输给了冠军嘛，就肯定是会难受的。就是 Gumayusi 的 FMVP、Korea Owner、Faker 多兰，真的是多兰今天卡米尔也给了很多机会嘛，但是
就是他们的个人实力真的太猛了。就不管怎么样吧，我是觉得，我自己个人是觉得，就是还是努力吧，总有一天会打赢的，总有一天会赢。我是抱着这个信念去努力的。其实今年我也想跟大家聊一下 Genji。其实 Genji 今年是一直都在赢比赛，但是真的在最重要的比赛输掉了，所以其实这个也是一个很奇怪吧。我觉得回过头看2024年这个转会期，在2024年的11月底，如果有人说 AL 这个战队会在全球总决赛跟 T1 打满5把，我觉得应该没有人会信这个话吧。就是大家都会觉得在开玩笑吧。所以我觉得今年其实我们也给到大家很多的惊喜吧，然后我们也其实真的是非常的珍惜这个机会吧，就是想好好打比赛这样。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今年非常努力的做到这件事情，就未来的事情我们都不知道啊，包括 T1 拿完冠军他们未来会怎么样，我们都不知道。但是我觉得在 LPL 能否夺冠这条路上 T1 一定是一座大山的同时，也是必须要战胜的一个敌人。对，努力吧，努力。今天直播就到这边了，然后我相信就是明年就不管怎么样，就是OPL 跟 AL 都会展现的更好，每个战队都会展现的更好，好吧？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我们。太强了！这个 BO5 其实感觉看着挺爽的，然后最后也是有点热泪盈眶了。而且我觉得怎么说呢 ，S5 正好是 Faker 第一个3连冠的开始，时隔10年，3连冠的伟业正好完成了，也是送给10年前自己最好的礼物。恭喜 T1，恭喜 Faker！好，兄弟们，欢迎来到我们这期的米勒赛事速递啊，也是我们本次的 S15最后一期了。首先呢，还是要恭喜 T1，恭喜 Faker 拿到了3连冠以及6冠王的伟业啊！就这样一个成就，我觉得在英雄联盟有限的游戏寿命区间内，已经不可能有人超越了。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惊人的一个成就。最近 Faker 的有一段采访，我也是印象挺深的，就是说他现在玩这款游戏的目的，已经不仅仅是为了夺冠了，夺冠可能已经是前几年的目标了。拿世界冠军不是一件很难的事儿，但今年感觉可能稍微有点难度。你看看你篮子，你干的好事儿。看这蓝队比这个10冠军股。你要我说，这个 BO5 最改变局势、改变 BO5 走向的一个操作，就是 Owner 第4把那个闪现去抢龙。就那个操作，我在想，很多的选手在那个舞台上，你真的敢那样做吗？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 T1 那个阵容是一个卡列阵容，它需要控龙，它需要龙魂，它需要速龙。但是真的有人会在1比2落后，在队伍在前期难以打破僵局、打开局面的时候，他会闪现去抢那个龙。其实我觉得这就是 Owner 吧，这就是可能T1 4个选手都能够成为可能就那种大心脏的选手。我相信，如果篮子在这样一个 team 里面再待个可能1到2年，他可能未来也是这样一名大心脏的选手。就是为什么 T1 他们总能在那种 BO5 关键局1比2落后，总有人能站出来，这个是 T1 这个队伍的一种魔力吧。这个结局吧，可能对于 T1 来说，对于可能全世界的很多的英雄联盟玩家，已经算是一个比较圆满的一个结局了。因为真的，如果你玩这个游戏可能10几年，其实挺想看Faker拿到这样一个成就的吧。然后对于 KT 来说，我觉得走到最后已经是有一点点跟不上节奏了，因为 KT 一整年的比赛，其实他们在 LCK 联赛内，他们就是打上3家非常困难、非常吃力的一支队伍。你包括 Peter， 包括这个 Perfect， 包括丢蛋吧，其实在联赛内的发挥有点起伏，有的时候可能会被称为队伍的短板。而且你打了 BO5，最后一局你也明显可以看出来了，就 KT 那个队伍可能只有中野能够跟得上T1的那种节奏。
但是可能其他的3名选手也或多或少，不管是英雄池，这种体力、意志力，已经很难跟得上 T1 这些选手的节奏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冠军的归属也是实至名归。哇，又是不可思议的团战啊！这 KT 这帮上头了。我也想再跟可能关心 LPL 的观众再唠两句。其实这几年你要是关心 LPL、关注 LPL 的话，其实你发现从23年到25年，就是今年，已经算是可能过去几年，我觉得今年已经算是最难的一年了。这个实话实说，因为23年那时候其实我们就打不过 T1，对吧？你不管是京东、BLG 在23年其实打其他队伍，包括打 MSI， 其实都是比较的碾压的。然后被飞和那个沙皇的惊天一推逆转比赛，最后比较轻松的3-0横扫微博。然后24年就是相较于23年的机会少了，强度少了一丢丢，然后今年又少了一丢，还不能说一丢丢，又掉了一截。反正这几年那个趋势是有点往下走的，反正今年是最困难的一年。但是今年你要再往后说的话，就可能未来的3到5年又可能是最有机会。我觉得最大的区别还是说两边的新生力量的新老交替的这样一个差别太大了。LCK 那边你不管是 KT， 你像他们的上今天的这个 Perfect 年龄非常的小，17、18岁，然后包括那边还有像 Diablo 对吧，这种17岁就是出道就是非常有天赋有才华的选手 ADC， 然后包括像这个 Kalix 也是17岁17、18岁，很有这个基本功有实力的一个中单选手。你看我们赛区的话，其实已经很难再找到这种就所谓的这种年轻的天才的职业选手了，这个就是你不得不去正视的一个差距，可能要放低一些预期了。就是未来的几年，我们一直是可能会更加的需要去打破重建，不破不立，然后去再看到可能一批职业选手或者说年轻的新人的涌入，才能够让整个赛区可能充满活力吧。其实 A1 打T1已经非常非常有机会的一个 BO5了，但有的时候我在想，因为放在我们上学的那会儿，就是考试，有些学生就是总考100分，我们就会说他为什么总考100分？但是有没有可能就100分只是试卷的一个极限，而不是这些学生的极限？我觉得现在 T1 可能就是那种就能交出100分答卷的学生。就为什么我们总是像京东、像去年的 BLG 对吧，像这个今年的 AL， 总是面对 T1 会棋差一招，或者说我们说运气。气势，包括运势这种东西，就是很玄妙的东西，是不是不站在我们这边？就可能这个不是他们的极限，这个只是我们看到的，让我们觉得有机会的一种错觉吧。就今天我觉得前3盘的 BP 啊，就是虽然第一盘 KT 是输的，但我认为前3盘的 BP KT 做的都很好。然后第4局、第5局，我觉得 T1 是有调整的。特别是第5局，我觉得可能是今年 T1 教练组的一个得意之作。但是在 KT BP 占优的情况下，但是 T1 的选手依然能交出可能更好的一个答卷，这个我觉得就是一个冠军底蕴吧。可能在接下来几年内，我觉得 LPL 想要去挑战这种级别的队伍，包括想挑战 LCK 的话，我觉得还是任重而道远吧，好吧。我觉得大家可能对于这几年 LPL 的一个成绩，包括我自己在内吧，肯定还是不满意，或者说有点遗憾。但是我觉得这就是人生吧，因为这个你付出的东西，你的整个赛区的这种职业化，包括选手对于游戏的一种态度，包括教练组啊，包括整个的管理层，整个赛区，其实我觉得现在差距还是挺大的。然后我觉得未来的 LPL 也需要打破一些可能以前的常规的定式，然后去真正做到不破不立吧。然后加油吧，也真的希望有一天我们能够重新站在一个最高的领奖台之上。但是在此之前，我们要付出可能更多的一个努力。今天包括我也看到一个图，乌兹在那个评论席上在看比赛，就是我也有的时候有点恍惚。12年前，乌兹是在场上跟飞鹤竞争的，然后飞鹤打了一批又一批的职业选手，包括乌兹都退役了，然后今年的飞鹤还能在场上拿到一个冠军，我觉得这就是 GOAT 吧，就已经不能算是咱们这个英雄联盟这一个小的板块、小的这个游戏的一个 GOAT 了。我觉得他的这个影响力，就像他自己说的，他现在打游戏的目标不仅仅是为了冠军了，这个我觉得已经是一个精神图腾了。我们明年再见，希望
今年的这样一个结局也好，或者说过程，然后也能够让一些的 LPL 的队伍或者选手，包括整个的赛区，能够去可能迸发出一种不破不立的这样一个向上的动能吧，好吧，希望我明年能够更进一步。今年的话是止步4强了，没有进到决赛，明年加油吧。